烤肉拌饭。等等，咸鸭蛋哦。咸鸭蛋一定要像个热水泡呀，或个锅蒸一下，把那油啊给逼出来。配菜再点那个茄子，黏黏糊糊的。别把勺咬坏了。我还喜欢加这种黄瓜钱儿，那才哏着，那才脆上呢。这个咸蛋黄吧，它不可能每口都有。在你吃到那口咸蛋黄的时候，哎，我吃这个咸蛋黄好开心，好香，就是那种感觉，特别好吃。蛋挞，蛋挞我们之前说过，冷藏之后更好吃。我们又发现一个更好的吃法，加个圣代，这种带珍珠的圣代。蛋挞跟这个东西配就妙在啥？无论是凉的蛋挞配上它，口感会更扎实；还有热的蛋挞呢，这个冰淇淋又会中和掉蛋挞特别烫的那个感觉，极致的顺滑，极致的体验。哦呦，米线必然是东北正宗过桥米线啊！对，我最近就发现个吃法啊，你们去那种卖鸭货的米线店。你给我点一份鸭肠，你不调那小料碗吗？是不是？多加麻油，多加辣椒，再快烧汤，调起一块头的鸭肠，搁那个碗里面过一遍。完就提着头。这个最好还是去电线吃。这家店不错啊，我领你去，走。完了啊！来啊，辣椒。快两手原汤，来一块头鸭肠，看到没有，油汪汪的，哎呦我去！老提味儿了，老好吃了。看我这一碗麻麻辣辣的。没事，我擦。这些虽然都备齐了，但最关键的一点是啥？吃的时间。初一、初二、初三、初四，这顿大鱼大肉过去之后，你还不能来店里吃，你在家点的这个外卖，这个小塑料盒吃，备注多麻多辣。哎呀，那时候最香，吃完了袋儿一系，直接一扔，都不用收拾。光看电视，刷刷那个啥几个老王视频。呐。